强风狂吹，一大片沙尘从前方卷过来，瞬间风云变色，尘土飞扬，几乎看不清视线。一整排路树被吹得剧烈摇晃，就连工地旁前的三角锥也像保龄球一样纷纷倒地，机车骑士更是寸步难行。民众拍下漫天黄沙，宛如沙尘暴的恐怖景象，就出现在彰化鹿港。风势助长，加上附近正在施工，居民说真的很可怕。你风头都是刷的这就是多啊，现在就是现在很风大很。只要东北季风都会这样吗？对。鹿港民俗文物馆旁这处工地的鹰架也经不起强风吹袭。安尼啦，你看啦，这哪里做风台的啦？东北季风就有啦，有要放落啊啦。啊，这也唔要紧叫来处理吼，咱会真正吼变落来吼，代志都大条咯。民众才刚讲完没多久，一片鹰架从天而降，砸在一旁民宅铁皮屋顶，还把院子的盆栽都砸破。而正在举办全运会的云林县田径场外广场的摊位，也被强风吹得东倒西歪，活动帐篷被吹到四脚朝天，摊商无奈被迫暂停摆摊。不知道该说什么。受到东北季风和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中部县市出现9到11级强阵风，彰化鹿港更是出现惊人的风飞沙景象。风是到这边是偏东北风，那在北方面就比较干啊，但是这个气压让这个风速还是持续增强。那因为那边干，那风又强，所以就容易有扬沙的作用了，就是把地面的沙吹起来。这个就是单纯就是风强而已了。中央气象署发布的橙色灯号强风警示，从20号上午到21号晚上，9到11级的强阵风威力惊人，提醒外出的民众要小心安全。东森新闻陈永义、吴俊祥在彰化云林采访报道。